汽车教授，职人洗车用品专卖 ，Ultra-S3， 地表最强行车记录器。我们现在来到的是台中的力宝赛车场，我们今天来是90大巨，小时间有事没办法来，所以我来拍一下。我们刚到了嘛，但是下雨了，所以车子又慢慢变少了。我们好像每次参加什么车具都会下雨。对啊，没关系，我们今天来到这次展区的重点R33旁边。这是我看一下哈，我可以看的资料讲吗？可以。我们大家平常看到的都是 Skyline 的32跟34比较多嘛，但是今天比较特别，今天这台银色的 R33 这台呢，当初是为了纪念你上第一辆的 Skyline 2000 GTR。这个怎么那么长啊？反正就是为了40周年而打造的一台车啦，当年只有限量442台。哦，好少哦，全球吗？对，全球限量442台。它也是第一次在台湾展出。它的车主呢是这次的90其中一个评审的车，然后它拿来展出。然后这台比较特别的是它私有价，因为一般 GTR 都是双门的比较多吧，然后它这个是四门的比较实用啊，对不对？是啦，不过它从外面看就是一台很普通的家庭房车，对，但没有想到里面是一台猛兽哈。我刚刚讲40周年嘛，这边就有写40周年。这个是当初一家改装厂，在 Nismo 之前的改装厂，不会念，反正就一样，一样的设计，一二三四，一样四元灯，然后 Skyline 这边也是有稍微凸出来宽体，然后里面有猫猫方向盘，它内装很漂亮，很圆嘞。像这个该不会也是原厂的轮框吧？这原厂打几寸啊？17其实如果你不认真认的话，搞不好你会觉得只是一台普通的 Skyline。好，就带大家走一下。对，旁边呼啸而过。我刚看到一个老朋友，阿航，我们阿航哥今天在跑赛道啊，我不知道他现在下场没有。啊，想说那么久没见了，等下我们有机会再去看他车子又做了什么改装。哇，好贴心哦，有分名牌，这些牌全都是 MR2 的。这台红色的那个男头有看到过，那边看起来有个车主很热情。你好，我们是那个小时汽车生活频道，是。你是从哪边来的？我们从台北下来的，这是1979年的狼堡纪念版，这是德国算最后的龟啦，因为再来的金龟车基本上就会变成巴西跟墨西哥做生产。这一台它是大龟敞篷，大龟、中龟、小龟要怎么分？看它的车头最明显，大龟的窗户还有行李箱盖就是都很大一片，然后中龟它的形体就稍微比较尖，小龟就是行李箱盖也尖，引擎盖也尖，窗户就小小一片，有点椭圆形样子。这个车漆是原本？对，车漆就是原本，比较大的变动就是轮框，像很多的金龟车他们都是装着锅盖框。锅盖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一个白铁的盖子，你知道吗？就铁圈啦。他钢珠刚接回来的时候是铁圈，只是因为铁圈变形才变成说换成这一柱现在所看到 ATS 的五芒星跑车框引擎部分，单头的双化双拉式的，中间有一根独立的那个拉杆去做双拉控制，两颗那个化油器的左动管子也是配手工的那个排气管。你这个排气管手工是全段吗？全段手工，你会听到一个很像气门声的鸟叫，但其实事实上它是消音器的声音，也变成这台车独有的声浪。每一台龟声音都不一样，因为我们都是空白画布这样玩起来的。目前为止，你们接手大概多久？大概2年。也感谢前车主有在顾，回来到现在也没有花多少钱。这台车台北到屏东中途不停车的，上厕所以外会进到休息站。休息要停是人的问题，不是车的。对，只有人的问题的时候需要停车。车不会有问题，希望大家更看见金龟车啦，多认识它，你真的会爱上它。猛队这个车啊，在90社团里面，我觉得相对是比较少。为什么我会特别想要来看一下这台车？是因为我小时候啦，我的小舅舅就开猛队，就是这一代的。换车是因为它环保材质的问题，就是太多，他懒得再继续弄。蛮好奇说为什么？你这个车看起来保持得很好。这台车是从我退伍之后，我所接触的第一台车子。是从新车到现在吗？对。
欸，我本身是接手第二手车，这台是1999年的，它本身是国产之后，它没有什么环保材质的问题，所以它是有分的，有分的，进口版的它有一些环保材质的线材的问题，它国产之后就没有环保材质的问题，所以相当于它算是好照顾，引擎、变速箱这两个是没有出过问题的，其他基本耗材的话已经换过一轮了。接手了快5年的时候，我全车做过考漆。当初为什么会挑到 Mondeo？ 当初我是喜欢它的外形，它是原厂的 RS 空力套件，比照英国版的那个 ST200 的哦，对，空力套件，还有 Recaro 的内装都保留的相当的原味原厂，蛮怀念的。因为我小时候真的很常坐舅舅的车。屁股的话，车标是原厂的吗？还是后来考漆的时候？车标我有换过，原本的 logo 比较小，把它换加大的。16V 是什么意思？16气门哦，4缸16气门 ，RS 这个也是原本的车标，只是把它换新的而已哦，贴的位置是一模一样的。然后这个唯一就是当时那个 RS 套件的，对，一样唯一，然后大包嘛，对不对？那双出的尾管呢？原本是只有单出而已，原本只有单边。然后我是比到它原本的 ST200 这边再挖一个洞，就是夹尾丝管，所以这个不会排气，不会排气，装饰装饰用的哦。好久不见的阿航哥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上次应该一两年有了吧？一年多前。对，现在车子又有点小小的变化。对，我就是来问你这个，我今天就是来检查你又偷改了什么东西。听说尾翼也装了，轮框也换了，对不对？对，看一下车子变怎样。好，没问题，好吧。哎，你刚跑完回来啊？对，刚跑完回来，满身都是汗。我感受到车子的热了。有，在那边就小志哥那边拍完以后，我就换了这个 Azure 的全套，因为这一套目前在 Supra 车圈算是蛮红的。现在他也是专门做 BMW 的套件，然后他这一套就蛮多车友改的。今天来的这边就有两台。那我这刚好是低版的尾翼，旁边车友刚好有高版的尾翼。低版是比较低，就比较低，它的整体高度比较低。这个它是算那个天鹅颈，对，天鹅颈。我那时候就找了一个，想要找天鹅颈找蛮久的，然后终于看到它出了，就冲了。那时候据说是全台湾第一套装上去。这个方便透露价格？这个尾翼差不多10万上下。我是装它整套啦，包含了前面的下巴，然后侧裙，还有后面的包角。可是后面包角它最近又有新出了一版，是整套碳纤的上去。你说连这一边？对对。它连这边都是碳纤的盖上，因为我现在看到只有这边。对，现在包角是只有这一小块。这算什么三件式的吗？两件，两件，两件。然后它后来是新出是一体式的这样。哦，所以你要再换。也没有，先别推坑。哎，对，先到这边就好。先到这边就好。对。我见你轮框也是犹豫很久。对，轮框那时候其实我觉得原厂真的很像那个武士刀，真的很帅。可是呢，有的时候玩车就这样玩一玩，你就会，我必须要跟大家不一样才行，所以我后面就上了那个 Adamant GT 一样的那个轮框，整个轮框上去就真的是有那个日式的感觉出来，视觉上面真的是稍微有点差别这样。轮圈的寸数有升级吗？好，我用比对是原厂，我就用一样的。哦，对，因为我自己觉得我现在用的尺寸是蛮 OK 的，我就先用这样子就好。前面就是你刚刚说的那个下巴嘛，下巴的部分，然后旁边这个是 APR 的风刀，引擎室内有动过的话，是后来就多动了中间的那个水箱，因为原厂的比较薄一点，然后后来换了加大，稍微加大一点，但是我没有接那个 OBD2 表，所以我看不到车子的油温，只能靠体感，体感上是稍微有凉一点了。哦，对，还有一个排气管的中尾，后来换了那个 FI 的，可以自己玩阀门开关这样。那我今天下赛道都是关阀门的，因为开了那个以后，好像噪音会有点过不了。对，会被罚。对，所以就收了一点，今天全部都是关阀门。今天来的车友里面，只有我装的是比较全天候开，他们大部分都是半夜都开。他今天刚好地湿湿的，来稍微就我开起来就比较比别人再稳一点点，大家都有点滑滑的开，但是我就是稍微有点抓。过弯的时候我就想到小志哥讲那句，来一点，再来一点，摸动，再多一点，再多每一圈就多一点，多一点，多一点去布局一下车的极限，当然还是安全第一啊，安全第一。感谢你，好，谢谢，来变好瘦。没有啊，就运动啊，控制饮食啊，差很多，非常厉害。你跟你上次看到我应该差30公里。如果我要跑赛道，不是车子轻量化，是人先轻量化，对，30公里差很多啊，所以车子撞掉了，人家不错。发艺金库，世界无敌大美女徐海丽。这是皇冠吗？对，这是3600缸的 V6， 16，应该台湾只有这一台吧？台湾只有这一台。对啊，这是几年的？九几年跟大概2000年出的车种啊，在这个年代的时候，皇冠是算 Toyota 系列比较
高阶，而且皇冠在日本它就是高官在坐的车啦。那我看这台是五门的，皇冠是不是四门的比较？也有四门，也有五门的。对对对，五门的很稀见。啊，你当初怎么找到这台车的？一个老先生啊，然后他有了170跟171，后来就往生的时候，他就把车子便宜卖给我。接手大概一年，那这一年来你有花到没有什么钱吗？其实也没有开啊。有什么比较特别的地方？我觉得皇冠最特别就是它的冷气出风口都会左右摇摆，哦，是像电风扇摆头那种吗？对对对。我看这个轮框应该也是原厂，都原厂的，蛮漂亮的。这个内装回来你有在整理吗？没有，就回来就全都这样。哎，它看起来不像这么老的车哎，你看那个排挡到现在还在用啊。对啊，就屌的是还有新车位。我在这边就前车主也多车，我也多车，所以就不会开到它。很漂亮，照顾得很好。它的木纹还不是那种核桃木，对，它是属于比较类似那种宾士的阿曼嘎的木纹，很有质感的。这个也是啊，像老，这是鸡皮的皮，好软哦，这个好软哦，因为这车空间很大，也是蛮实用的，对不对？对啊。结果这台刚刚在那边选美的也是他的啦 ，Land Cruiser 45，这个在台湾也很少见。你看它的雨刷还在上面，这1960年，比较新款的就会在下面，越旧的就会在上面。以前是从上面刷下来。对。那这一台比较特别的就是花很多钱去改装它，光改装前前后后花了大概300多万吧。它除了这个车壳你看得到它是原来的，其他都不是了，引擎也不是，引擎都不是，变速箱也不是，都不是。它这个车你改了什么？这个叫8274的绞盘，这个叫旺，它就是一个蛮有纪念价值的绞盘。再来就是这一台车的轴，一般我们来讲的话，我们的轴是平行的，这个的轴已经成为了么字，所以它的轴就叫我们传说中的门型轴。这两个轴花到来应该花差不多100万吧。然后它的引擎是用日本的悍马车，就是日本的自卫队在一些大炮啊之类的东西的引擎，负载它在大炮它可以开180啦，所以它就还蛮有力的。它是4100涡轮的引擎，涡轮的，对对，4100涡轮，它就是一整个引擎，它全部都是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呼吸管，这一台车的水深高度就是只能到这里啦，也不能太高了啦。这里也很高了，只要这里没有进水，其他都 OK。那边不要吸到水就好。对，因为这个车以前没有冷气，我们开车的时候，它的风是从这里进去，风它一定要导风，对，撞风出来，它就会从这里吹出来。可是我现在我比较好了啦，因为我比较先进，我把它改的有冷气了啦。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冷气，然后呢，它的把手这都很老了，这都很机械哦。窗户也是啊，都还手摇窗。因为它这个哈，整台车啊，包括屋顶啊，包括这个壳，全部都可以拆。我把这里全部都拆掉的时候，它就变成了一个货车，没有顶。你看它这里有一个跨的，它玻璃可以直接跨在这里，然后这个把它勾着，它就会变成一个没有顶的。对，没有顶。对，哎，要开一下引擎看看，这个要上车要有一点点。哇，就这样踩上去了。对啊。这个引擎就 Intercooler， 它原厂就有了啦，这个原厂就有配置了，就是这个引擎原厂就有配置。对啊，很机械很传统，什么都没有，就这样而已。它像这个就是轮胎如果没有气的话，直接插着就能打气。然后上面还有一个那个探照灯。啊，你真的有开这个车去溯溪过？有啊。这一台只要去露营溯溪的话，我们都开这一台。屋顶上有太阳能啊，车顶帐啊，然后这里也可以插电啊，110的电啊。哦，你有在拉电？对。啊，你还在一台这个 Monkey， 碰打的 Monkey。这个开出去，应该露营场的人都在看你吧？对啊。今天很开心来到今年90的车聚。嘿、hey, ，我是圣帕斯的法兰克，你是？我是小狮汽车的阿呆。很好，频道变成你的了。哎，是。今天最重要是我们还是要来业配一下，我们今天圣帕斯强化烤耳，我们是专门做汽车的点火线圈，不要一直拍我，可以拍流量，好不好？要点阅率，要流量，就是要拍这个。对，不要、哦、不用拍我们两个。对，不用拍我们两个。男生不用，我们对，我们甚至连声音都拉掉就好。声音还是要讲一下。IG 是 B， 然后英文字母4个E，然后底线 LA， 要多多支持圣帕斯啊！我们10月19号有一个在大鹏湾有一个赛道日，我们圣帕斯的赛道日，那记得来参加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佐藤麻优。10月19号呢，圣帕斯在大鹏湾有活动哦，来找我们哦，有好礼要送给大家。今天我说真的，在这边遇到你们，我还蛮吃惊的，因为天气真的不好。当你觉得孤单、寂寞、觉得冷的时候，没有这边瑟瑟发抖的时候，发现啊，好朋友出现了，你就是我的阳光。对，不会接了，对不对？对。
谢谢小狮汽车的粉丝长久以来对森帕斯的支持跟照顾。十月十九号森帕斯的车主赛道日，外面还有像今天这样的热闹嘉年华，期待各位粉丝有空到大鹏湾重温一下赛道那种风景热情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。哎，帅哦！我第一次从这边这样往下看的。这个是力宝最好的视野，那这个是 VVIP 厅，赛车从你脚下冲过去的感觉，蛮特别的。这次怎么会想说要办这个？车子有动态有静态，那我们从来没有办过动态，刚好有这个机会可以租下力宝，然后我们就要把动静态结合。第十年了嘛，办一个大的试试看。你觉得今天如何？除了下雨，其他我觉得都还可以。我们每次来参加都下雨，都是下，不是是我办就下雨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接着也下雨，也下雨，九点半的时候也下雨。感谢社长的邀请，感谢你们的参与，今天就到这边喽，谢谢，拜拜，再见，拜拜。